和神仙的讨替精。金亚潘这个角色其实他也不是拳皇原创的角色啊，他第一次登场是在饿狼传说里面啊，他也不是拳皇原创的角色，他是客串过来的，来自于饿狼传说的元老级别人物。没有大爪子，只有小鸡爪。我知道酒吧是没有大爪子的，十字才有大爪子啊。今天晚上小孩他跟亚王两人搭档守擂啊，小黑、神仙、立成、大口啊搭档攻擂。今天晚上这个守擂难度非常高，人家用主力来打你的，对吧？最后三个币用主力来攻擂。好的，重拳再接一嘎鸡腿，想要再抓一个逆向得，下皮下 A 全是小成龙，奈罗罗打晕点，重手七十改再接一个 ID 腿，这是一个独乐图啊。火龙怎么没有来？龙哥在闭关啊。咱们来看这场比赛，来自于小孩卢卡尔，是他的最后一个人，对面是先锋啊，就剩这一个币了。如果说把这个神仙这币打下去，那么挑战的只剩下三个人了。好的，蹲 A 前臂马上确认超杀天国之门。带电的和金甲潘什么关系？那是他的儿子啊，那是他的儿子。Fiverr 的话对运气的要求比较高啊，对不对啊？他的运气这一波不好啊。那么对面是接近两管满血，他这里又被这张条路，对方连招出现中断，卢卡尔还在尝试李风犬，成龙不敢生，因为他这里生龙太慢了。那么这一把小孩是输给了韩国神仙，接下来咱们看小孩能不能反败为胜。对面最后一个币啊，韩国人就剩这个币了，能不能拿下来？小孩这里是输给了对方这一币，那么你觉得接下来这分他能不能赢？这次随机到了是罗伯特啊、比利，还有哈维迪拳王。罗伯特、哈维迪还可以啊，比利其实如果打好的话也算凑合适吧，但总是没有对方主力那么强势啊。小孩就会用哈维迪的，哈维迪这个角色非常力回的，吃力回的能力的。看小草的 ID 腿真的是无德人，前程下贼偷不着，小孩被草地进入封到厕所，却反一个正摇拳，那么现在还是左右德草杀却反对方康的，哎呦我去，你看到没有，打康了，直接确认一个前冲的战 C， 一个战中拳打红队了。罗伯特登场，我们看这边是罗伯特连五角又打了个寂寞，对方上来这四连击打掉小罗三四哥的血量了，哎呀有晕了，再打一下就晕了兄弟。罗伯特难道说是来送人头的吗？走，看到罗伯特我想起来啊，一个人就差这一下了，双方就差这一下，谁能拼到谁？但是罗伯特没有资源，没办法的反击，对方凹大招，小孩 AB 想躲过这个无视，但是距离太远了，等他滚到的时候刚好滚到无视的判定之内，结果一个是想拿一挑三，一个是想拿一个反三，跳 CD
后跳轻腿，德尼加后跳轻拳，一挑战有点难。还有两管血，一管血打两管血，小二打一个反三局。感谢他捧场支持，在晚上。那么现在场上比分是来自左边是中国小孩，右边是韩国的时间。AB 过去，这边虽然说叫了援助，但是判定已经是结束了。哎，连续叫了两个援助，大母狼说放开那个男孩。真克里斯现在手上有两气字的资源。比利能不能顶得住反三局？好的，跳皮继续压制他，抓抢到脚一个飞球，大木狼已经跳转三次了，小二出了当身直接前 A， 还有三秒钟，大旋风魔血，但是没有用了，小二被对方活捉了，气得把棍子给他折断了。